们要出发了。有点热。现在是北京时间6月12号晚上21点，我们在杭州东站准备乘坐武功山绿皮装列我们要出发4594从杭州出发。来支持这个。那么6月份这个季节很适合去武功山欣赏草甸，然后我们可以早起去观看日出与云海。我看到 K495处等候处有很多人背着登山包，拿着登山杖，应该也都是去武功山。我们将在火车上的硬卧上睡一晚，然后呢，在第二天，也就是6月13号早上7点20分，会到达平江北站，并与我们的大部队去旅行户外团队在火车站门口集合。黄焖鸡米饭。然后还有牛肉，这个是刘富鸭的牛肉，就是今天中午准备的，今天可赶了。还有一根黄瓜，山上肯定没有蔬菜。好，我们要开始做饭了。这个是纳米，纳米把咖喱倒进去。等一下，你把那个奶碎拿过去。这还有点多哎，你吃得下这么多吗？那边是人少一点，大米，然后这个是水。您呢？等一下，我试一下，我等一下去洗手间，我就跑到你这边后面。这包是发热袋了，是不是？哪包是发热的？你把它照错了，万一那个是。这个是纯净水，你写了。哦。写了饮用水，饮用水净水。应该都会把它那个。这个是梦想鲜料理菜肴包，菜肴应该也到。哇，好香啊！啊？有饭有菜，然后这个啊。哦，下面是发热袋。但是我手机在我是不是能用？然后我其实是没注意，下面还有一个。就是应该这样子，就这个放在下面。我的放在这里，我的手机放在这里。你站着抹不中了，我让你们这么厉害的，是喷出来的。不是我好了呀。你这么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。不要碰，很烫的。这样子。水气烫。这水是你的吗？啊，我的，是我的水。车厢里其实是非常热闹的，大部分都是去准备去武功山爬山的一些驴友，我们有在一起喝酒谈天的，也有一群人围在一起给朋友过生日的。你的牌子灯我给它放在你的。在车上里遇到了老朋友小花，然后我们聊到武功山的天气呢，他说武功山的天气是变化无常的，然后山上的这个白天的天气温度比较高，但是因为武功山横跨江市、吉阳市、宜春市3个地方，所以天气预报是不准确的。这是第二天车厢卧铺的场景。我那次去青海带了4根黄瓜，就带了4根黄瓜，然后就逼着我的队友跟我一起吃，因为实在吃不了。因为以为那边啥都没有吃，结果发现那边食不可方。这黄瓜好看，你看这么新鲜。看看。哎，可惜我只带了1根，明天就没有。你先分2次吃嘛，是吧？你这一次吃都太浪费了。反正都在肚子里，它慢慢消化呗。明天是住旅店是吧？3点3可能有那个客栈嘛，但是条件可能比较艰苦，可能吃还是有的吃的这个意思是吧？吃也有的，肯定没有那么的干净的。因为我看它是山顶一个水要至少10块钱，一个面要多少钱？贵一点倒还好。才15块钱。
这根黄瓜运到山顶肯定要10几块钱。这个，刚好不要吃，我怕它拉肚子。很好吃。一边欣赏窗外的美景，一边啃着黄瓜，哇，太幸福了！我还没有那么早啃黄瓜。这个要洗要刨，啊，山上比较不方便。我们到萍乡站了，登山杖差点丢了，出来的时候太匆忙。我们到萍乡站了，马上要出发了。现在先去跟大部队集合。今天来爬山的人特别的多，看来大家在家里憋坏了。方方的吧，我先试试看，要调一点。这样很舒服。我们已经在萍乡北站的门口已经和我们大部队集合了，然后我们准备从萍乡北站乘坐包车出发，然后到达武功山的龙门村这个登山口，然后从登山口从萍乡北站到登山口大约需要1个半小时左右的车程。没有，老板。啊？没有。我买给你，37度。现在我们到达了这个什么龙门村是吗？来，对，龙门村，来打个招呼。好，这个是小花，这个长得比较帅的是命运。农民哦，农民，不好意思。哦，对。你这个话我有点录下来了啊。对。你要不要？什么？我有。你不止。我有2斤，我已经换那个同去了。武功山一般有2条路线，一般呢都会说是正线和反线，或者是正穿跟反穿。那什么是反穿呢？反穿就是一般我们是从萍乡站包车到龙门村，到龙山村，然后再从龙山村爬升到发云界，再往前到达武功山的最高峰金顶。正穿呢就是从神子村出发，然后再上金顶，再向发云界走。快到山顶的地方。是吧？把登山杖全部调好，大家。在拍吗？那么一般如果你是第一次来武功山的话，一般很多攻略上或者是一些老驴友他会推荐你去走这条反穿路线，因为经典上是有索道和时间的，在天气情况不确定的情况下，可以方便后面的撤退。二是因为从龙山村到发云界的爬升海拔相对比较小一些，正穿直接上经典可能对新手而言呢强度太大。现在是所有人准备整装待发。武功山上的紫外线其实特别强烈的，所以防晒工作一定要做好。女生一定要擦好这个防晒霜，以及物理防晒，比如说你还要戴好防晒的手袖套，男生也是一样的。防晒不好的话，容易晒伤，严重一点可能会脱皮啊。然后呢，山上的话，一般天气会比较冷嘛，所以要准备一个比较薄的一个外套，
山上的话，走吗？其实这还好，平常都那么冷，路上好走，因为不下雨， 10来度。下雨可能就难走了。只要带件比较薄的对，外套就可以了。武功山呢，本身它是一个小众景点，因为近年来被抖音短视频带火了，所以才慢慢被大家所熟知啊。武功山呢，它的海拔高达这野路虽然是野路，但是那么它横看起来跨是比较平坦江西萍乡的芦溪县、吉安的安福县、宜春市等3个地方。那么武功山最让人神往的地方，是因为它可以看见高山的草甸、高山的云海、好日出，还有星空、瀑布等。有人在评论。你觉得哪里难受就甜一点，最难受。小戴有没有把名片啊？那不正常了，谁不穿？你搞成谁只穿没汗都成完蛋了。就我说过的，有小点，之前经常在自己家那点太多钱币，有可能谈，有人这反应可能。差不多爬坡3个小时之后，我们到达了羊角尖云雾餐馆，然后我们准备在这边休憩一下，然后吃个午饭，然后再准备后续的这个行程。那从这里开始，我们就会看到层峦叠嶂的山峰，美景就开始映入我们的眼帘了。我们对后面的行程就更加的期待。我们现在在羊角尖云雾餐馆大家都在这边吃午饭。Go！ 我们准备开始吃午饭了，然后我们准备了自己带的自然米饭，味道还不错。没事吗？进不了。就这个鱼菜给你买。这有3家。因为没煮。冰箱就有几个呀？好了啊，好了，可以吃了。我们现在快要去草甸那个方向了。今天过来你给他配合。那么大家在这个地方看到了很多的美景，就是快看到草甸了，所以很多人聚在这边，吴老师转过来，先休息一下，拍些照片，然后就开始最美的这一段旅程了。对，感觉爬山有盼头了。看到了爬山的意境。你帮我看一下，你那里有没有一个叫江碗的？千辛万苦，对风景做的回报。这里好看。你问问有没有个叫江碗的？给你来。这是迎客松吗？都叫迎客松。这个是什么地方？好像没有一个名字啊。豆吧。我们现在正在最美丽的草甸这一块。耶，吴老师过来，来这里。是真美，累是真累。
啊，这位置1/10条，欣赏这风景。哇，这里的风景是真美的。南武功北太白，武功山是中国南方这边最美的高原草甸。当然，实际严格意义来说，武功山的草甸它不能被称为草甸，应该被称为高山草甸。之所以被称作高山草甸，主要是用于宣传，很大程度是为了满足旅游宣传。那么事实上，武功山现有的草地分布的区域，以前很多都是高山林地，但是因为方便点需求，很多当地人会对这个地方进行不断的火烧砍伐，那个就退化了，就形成了现有的草地的景观。我还活着。哇哦！好害怕。哇，从这个角度看，这个草甸这里真的是非常漂亮，有一种这个什么样的感觉？云海。明天早上就可以看到云海了。啊！哇哦 ！Scary, so scary. Let's go. Let's go. 一层又一层，连绵不绝的山峰，哇哦，实在太美了。层峦叠嶂。好，层峦叠嶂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啊，这两天看不到客栈呀。他们说客栈是在山洞里面，不知道是不是在骗我们。啊，前面那个领队说的。然后我们领队说我们的那个客栈在高老庄。那高老庄那个地方是不是猪八戒的高老庄？猪八戒娶媳妇的地方是不是叫高老庄？啊，好，我们去他们娶媳妇去了，走。好想滚下去哦！滚下去，滚！那边是可以滚吧？那边能不能滚？不能滚，没有地方可以滚的。没有地方可以滚的。哇！那这里滚下去。那个什么地方是发云街吗？我们还要走到对面的那个山顶哦，晚上。好像对面有国旗的地方，好像就是传说中的发云间。一群人在那边。发云间什么？我们过去看一看，我也不知道什么地方。好像有个客栈也看到了，上面的确是有客栈啊。对呀。哇，我看到观景楼了，看起来真的很漂亮啊！哇哦，有一种进入人心仙境的感觉。有没有一种人心仙境的感觉？麻木了。哦，看到了，我们到了发云界的驴友驿站啊，那边就是传说中的观景楼客栈了。小花在前面等我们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往前走吧，看起来好像是往下面走，应该是下面某一个客栈了。应该是在那边吧，可能。对，走，往前走吧。反正是往前走，没错了。转过来，摆一个胜利的造势，转过来，摆个胜利的造型。耶！对，非常好。好，就往前走，Go。
这个是山点下面的客栈，还蛮多的，很多人在这里面安营扎寨了。我们的高老庄好像还在前面，继续往前走吧。我们来到了发云界之巅。现在是2点54分，但是这里的太阳还是这里的太阳的紫外线还是很强的，身上有一种灼热的感觉。不过这里的景色真的是非常漂亮，很适合拍照呀。你看这些一层一层的这个。那么刚才这边，因为山上这边的天气是变化无常的，然后刚刚下了一段小雨，然后呢就是慢慢开始有一些雾气了。然后这边后续就可以慢慢看到云海了。不要，没关系。我们这边也看到很多人在这边搭起了帐篷，因为这里发云界这边地势还是相对比较平坦的，所以很多人也会选择在这里面安营扎寨。反正心潮澎湃了，哇！下面就万丈深渊了。哇！在发云界的这个发云界的山峰上，我们看到这山上都起雾了。看看今晚能不能看到漂亮的晚霞，太棒了！我们终于赶上大部队了，看到了。武功山的天气风云莫测啊！它说变就变，你看现在山上就起雾了。终于看到传说中的云海了，我们现在在云中走哦。我们跟着大部队出发了。所以先上大部队了。他女朋友是谁啊？那个是哦。哪个啊？好几个好像。也拍不出来，也拍不出来。哇！再到那里去，给你拍个视频。你不要跑靠太近。加油，吴老师，快！好凉快啊！你先拿着，我现在那个拿着S4。师傅晚上可能会下雨啊。是啊。下雨晚上行宫就泡汤了。消耗平衡的。看起来晚上可能会下雨。在哪儿了？你介绍不好。你说吧。下一个更好，下一个更乖。哇，这是一片哇云海啊！太棒了！被云雾缠绕了，太美了。山上的紫外线加油！你走，往前走，所以够一定比如说脖子这一块的话，也要戴好这个防晒的这个脖子套。
给它挑了一阵气。温柔在何方？还好看到你了，对吧？还真不好找啊。看到什么？还好看到你了啊！一样的。后面还有一个小花嘞。小花，你不是走了吗？你走了已经。小花出现了一下，一会儿又闪。对。小花上次花在那个的，把那个同事。对。那个同事已婚了已经啊，可是。财务领导。啊。不是昨天就睡在我上面那个。对啊。还给他带凉面。对啊，但是那个财务小姐姐已经结婚了呀。也给我带凉面。你看那个女的多大？应该比我们小挺多的嘛。你小啊？你多大？我吗？啊。我80后呀。你80后80啊？我89。比你大多了。你看小孩子都看不出来啊，看起来还是挺小的。看不出来，就像没结婚一样的。对。那个的哈，36还是37了？30多岁了吧？37啊！哇，那真是年轻。32还是37？现在我认识他好像36。来这里拍下去多好，多壮观。手机拍不出来呀，上去拍呀。手机不是山脚下，就在那里拍。小心啊！哇，这里有一点这种。慢点，小心落地，小心。坚守吧。刚才古诗怎么叫来什么？朝辞云惊什么？朝辞。朝辞什么百云间啊？这么多东西啊，这个睡觉的。朝辞云地。哦，朝辞云地百云间的感觉。朝辞云地彩云间。看点时间啊。哇，这里真的好美啊！前面你看，这里如果不起雾的话，要吓死你们。下去过后翻一个大坡。怎么拍都好看。他不是会走，我首先去相机拍是可以拍，这就拍不出来，相机也拍不出来，这也拍不出来。还好你在，你不在的话，不对，不在的话我只能垫底了啊。那个被别人说呀。你说的对。对。我们要出发啦，去下一个山头。现在已经起雾了，基本上已经看不清这个100米这个路况就看不清了已经。对。然后我跟你说啊，最关键是什么？100米看不到，突然一下让你看到了。对。突然一下让你看到了，那种感觉。这样吗？为什么？就雾没了。你看让他们走的差不多快点啊，我们自然看不到。这样的。对。上去的时候你就一下子没看到。是吧？他也有风，飘过来。自我体会。我们到龙门客栈这边又放晴了。哦，那有问题。这个好像也拍不着东西。恶心，哦，纠结。对了，这不客栈吗？转镜头。雾现在多了，对不了，我们先走多少速度？妈的，我这个轱辘怎么觉得他要走下去了？小心啊，小花！我看他拍出这种层次感。小花，稳定器给你浪费了。来，我们一起拍一个，你们几个女的站起，我拿个登山杖，这样。太酷了！哇哦，这边看下去，实在是比较美。小花给你拍，他有稳定器，小花拍一下。好，我稳定器不会啊，我走。哇，他这个好，你帮我拍个照。我这里。你不要往后面拉腰，不要往后面挺。不要往。是不是来了不上呀？不要急。
好，我们到了今天我们要住宿的地方，新高老庄客栈，就是猪八戒去吃的高老庄客栈。哎，你那里没加我给你发了信息，你看一下。耶、我们从早上9点多开始，这是我给你发的信息，你看一下。刚好时间刚好6点钟。是吧？这是我们今天要落宿的客栈，环境其实还可以的。这就是我们住的地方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房间有5、6个床位。你带老婆带如果你有洁癖的话，老爷。